看我，我不要跟奶奶讲哦，千万不要跟奶奶说。好好，奶奶不知道，要不然她等一下又要打电话来说，我不是跟你说要很小心吗？还好啦，哦，还好。我就想你们帮我跳啊，有，我刚刚看到那个谁跳得很用力，我很高兴。而且我发现我桃园的男性歌迷怎么偏多啊？还是说我蛮受桃园男生欢迎的？因为我是觉得我男生歌迷好少哦。哎，还是你们是来看别人？还是你们是要来看韩立康弹吉他的？看你啦。对啊，今天男性歌迷好多哦，明明就是清新玫瑰趴啊。好啦，喝个水好了。有没有跟我一起唱？你们有跟着我一起唱吗？对不对？有没有开心？有。那要记得补充水分呢。我们一起来喝一口水好了。我还有两首歌。我刚刚有一个婴儿站在第三排耶，他可以吗？你确定？好，因为我刚刚在唱《买你》的时候，他在揉眼睛，想睡觉。不行，爸爸妈妈要看。哎，赖欣乐，我看到你了。Peter 的小孩，好棒哦！就是看表演的时候，就是不是只有年轻人可以看？谁说只有看表演只有年轻人可以看？小朋友也可以看啊，大人也可以看，中年人也可以看。我不是。有，我有看到。好。再来这首歌也是一首很适合大合唱的歌，就是我每一次表演必唱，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，但这首歌是黄玠写的，这首歌听了就会很有力量，可能原本就是觉得好沮丧，我觉得我快走不下去，可是每次唱完这首歌，听完这首歌就会变得比较有力量，这首歌叫做香格里拉。你要把你的手机的闪光灯拿出来当我的北极星也可以，如果还有电的话。我以为认真制作就能实现我的梦，以为写首好歌走路就能抬起头，以为骑摩托车旅行就能变英雄，现在的我变得好懦弱，有才华的人托起金光闪闪的讲座，亲爱的科班是否也曾爱慕虚荣，多希望有人冲破疑惑带我向前走，现在的我失去了冲动，雨会下雨会停，这是不变的道理，夜空中北极星，迷路的人不恐惧，我唱歌你在听，一切风平又浪静，只和弦的更名，抚平脆弱的心灵，我只想牵着你走到很远的梦里，像梦无红无顶，地只是一个秘密，你抱着小猫咪辣眼睛不再犹豫，像个
来认真去做就能吃。我看有人在打哈欠。因为写首好歌，走路就能抬起头。以为骑摩托车旅行就能变英雄，现在的我失去了冲动。雨会下，日会停，这是不变的道理。夜空中被提醒，迷路的人不恐惧。我唱歌，你在听。一切风平又浪静，聚和弦的感应，抚平脆弱的心灵。要不要一起唱？我只想牵着你走到很远的梦里，小木屋很无敌，这小猫咪那眼睛不再犹豫，像个离了在哪里，让我们去找寻。香格里拉，很好，好了。